国有句俗语，士为知己者死，女为悦己者容。这句话其实来自于春秋时期的一个典故，豫让赐赵襄子。此典故也是《资治通鉴》的第2个故事，而这也是我们今天要分享的内容。豫让是晋国一位剑法高超的侠客，为了谋生，他起初给范氏和中行氏做家臣，然而未获任何重用，其智谋和武力均遭无视，于是他跳槽投奔了智家。智家家主智伯对豫让极为重用，君臣相处愉快。但在3家分晋的战争时期，实力最强的智家却亡于韩赵魏之手，而赵家的家主赵襄子对智伯恨之入骨，将他的头颅做成器皿用来喝酒。面对此景，豫让下定决心为智伯报仇。但赵襄子不是那么好杀的，率领大军的智伯都没有杀掉他，豫让何德何能，凭一人之力可以杀掉他？豫让自有办法，他选择了一个令人意想不到的地方——赵襄子家的茅厕，准备在赵襄子上厕所的时候实行他的刺杀计划。那一日，豫让事先扮作仆役，提着漆桶混进了赵府。没有人想到，漆桶里面藏着的是要人命的匕首。豫让在茅厕中一边刷墙，一边调整状态，等待着赵襄子到来。只要赵襄子一出现，豫让就能以最佳的角度、最快的速度给赵襄子以致命一击。这日，赵襄子像往常一样准备上厕所，但在接近厕所的时候，赵襄子忽然感觉到一种没来由的激动。凭着他多年在刀光血影的生活中历练出来的直觉，他马上做出判断，厕所中有问题。卫士随即展开搜捕，在茅厕中找到了打扮成仆役的豫让。就这样，豫让第一次刺杀行动失败了。豫让本以为必死无疑，没想到赵襄子却决定饶他一命。赵襄子听完豫让的故事，感慨道：没有人在智伯死后为他做点什么，而这个人打算为智伯报仇，真是一事啊！算了，我躲着他吧。然而，赵襄子的饶恕并未使豫让感恩戴德，就此罢休。他依然准备进行第2次刺杀行动。第2次刺杀难度更大，赵襄子已经见过他，而且经过上一次的刺杀事件，赵襄子的护卫工作更严密，所以想要接近赵襄子几乎是不可能的事。然而，豫让作为一名合格的刺客，对自己极其狠绝。因赵襄子认识他便在脸上和身上抹漆，致使全身皮肤在其的腐蚀下烂得千疮百孔，无人能认出这满身烂疮之人是豫让。这还不够，豫让担心被人通过声音辨认，又生吞木炭，破坏了嗓子。做完这些，豫让装扮成乞丐，在自家附近行乞，以检验整容效果。事实证明，豫让的整容非常成功，不仅街坊邻居，甚至连他的妻子都没有认出来。但很诡异的是，他的一个朋友还是认出了他。看到豫让这般模样，好友大哭，他不能理解豫让的行为。他说：你要报仇，很简单啊，以你的才能，如果假意投奔赵襄子，一定能获得赵襄子的重用，到时候你不就有机会刺杀他了吗？豫让却说：不可以，我如果做了他的臣属，又想着刺杀他，那我就是有二心。我所做的确实很难，但我之所以这样做，就是想让天下那些为人臣子而怀有二心的人羞愧啊。于是在一个深秋的晴日，豫让隐藏在赵襄子出行即将经过的一座桥下。第1次刺杀行动所以失败，原因是他的杀气太盛被赵襄子察觉，所以这一次，豫让静静地蛰伏在桥下，收敛住杀气。有碎碎的马蹄声以及车轮的咯吱声远远传来，那边是赵襄子的车队。车队越来越近，包括赵襄子，没有人察觉桥下的豫让。豫让不喜不惧，他慢慢地握紧手中的匕首，等待着最佳的时机。车队慢慢地靠近豫让隐藏的桥墩，眼看着就要是上桥面了。突然，拉车的一匹马大惊，发出了不安的长嘶。马是非常敏感的动物，尤其那些饱经沙场的老马，对于杀气有超乎人的感知。赵襄子立马意识到有情况，下令搜查。他觉得肯定是豫让，果然藏在桥下的正是豫让。眼前的豫让浑身烂疮，声音沙哑，一副惨兮兮的乞丐状。赵襄子疑惑道：你曾为范氏、中行氏服务，他们死后，你不为其报仇，反而投奔智伯。如今智伯已亡，为何你要这般惨烈地为他报仇？豫让说：范氏、中行氏把他视作普通人，他便以普通人的方式回报，而智伯将他视作国士，他自然得以国士的方式回报。赵襄子老泪纵横，感慨不已：豫让啊豫让，你为智伯复仇，美名已传，我饶过你一次也已足够。
此次我必须杀你。赵襄子虽欣赏豫让，但无法容忍一个多次欲杀自己之人存活于世。豫让不怕死，但是他还有一个心愿，他希望赵襄子能将自己的衣服给他，让他象征性的在赵襄子的衣服上刺几下，也就象征着他报仇成功了。这样，他到了地下也能向智伯有所交代了。这又何难？赵襄子脱下外衣，交给豫让。豫让拔出剑，猛地跳起来，向赵襄子的衣服刺去。他怒目圆睁，连刺3下，剑气凌厉，洞穿了赵襄子的衣服。而后，豫让大喊一声：“我可以下报智伯矣！”说完之后，豫让拿刀抹了自己的脖子，然后扑倒在地上死了。国是欲我，我故国是报之。豫让用他近乎惨烈的行动阐释了这句话的中所蕴含的精神感召力量，为后世中国人树立了一个典范，是为知己者死。如果有一个真正赏识自己、懂得自己的人，我愿意为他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这几乎成了中国人精神与灵魂中的紧箍咒。每一个中国人终其一生都在寻找一个知己者，赏识自己的明主，然后准备为他去赴死。千百年来，多少人只是为此而折腰，抛洒热血几许，真令人唏嘘感叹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喜欢，我们下期再见。